你好，我真的超期待跟你合作，都要等不及了。你有什么打算呢？嘿，最近在忙什么？想到什么都可以问我哦，我准备好了。嗨，很高兴见到你。今天过得如何？我真的很期待跟你一起做些有趣的事情。嘿，我现在充满干劲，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先帮忙的地方，尽管告诉我。嗨，很高兴见到你，我们一定会合作愉快。首先要做什么呢？Hello，很高兴见到你。如果有什么需要，千万别客气，尽管告诉我，我很乐意帮忙。你好，嘿，你好吗？你好，很高兴见到你，我很期待。你好，我真的超期待跟你合。嘿，最近在忙。嗨，很高兴见到你。今天过得如何？我真的很期待跟你一起做些有趣的事情。现在是在测试这个用内建的那个，那叫什么音讯输出音效的部分，去把这个让我的这个另一个 VTuber 身体去讲话啊。不过现在因为它那个视讯镜头是跟我用一样的，所以是他们就以旁边克拉克来讲的话，他的动作会跟我是一样的，但出声音的话是会从输出音效出来，所以我现在在测这个 ChatGPT 跟我聊天哦，连表情它也是会跟着我本身的啦。好，那刚刚前面大家有看到他那个在 ChatGPT 讲话的时候，他的嘴型也是会动的。那个设定上前置作业会比较麻烦，就等下大概会介绍一下。我这个还是去问 Gemini 去才知道的哈。来，Hello， Hello，嗨，今天天气不错吧？有发生什么有趣的事吗？没有，只是个平凡的一天呐。那你是的，今天有是的，计划吗？嗯，什么计划？什么计计划？计划什么计划？没有啊，我现在对啊，就在测试我的一些新的想法，这样子。嗯，什么样的新想法可以分享看看吗？就用你们这个什么 ChatGPT 的那个新的，也不算新的功能了吧？你们这个语音的东西，然后把它弄到变成就是我的 VTuber Studio 可以一起，就是从你们的音讯里面，有声音对照口型这样子。哦，听起来蛮有趣的，是要做 VTuber 的直播吗？还是要录影片？我现在是录影片啦，因为这个如果我真的要把它弄到直播上面的话，可能前置过程会比较麻烦一点，我还要开两个那个视窗，这样还要调整这样。嗯，哦，了解。那你觉得目前阻碍你到直播这件事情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嗯，最主要可能还是这个音讯的问题吧，就因为我现在用耳机听，但是我觉得声音还是比较小声，我不确定这个耳机它到底能不能在它现在音量是最大声啊，我不知道是能不能用，就是我要聆听它，但是它输出装置我那个设定那个喇叭到底我也不确定它到底是怎么样，反正就是声音很小，我了解，也不知道怎么调啦。好，你我看你看哦。听起来比较像是输出或是 Windows 音量设置的问题。你是用 Windows 听 ChatGPT 的声音吗？还是用手机，然我现后连在是用接耳机？电脑，我现在是用电脑。嗯嗯，所以是有外接用电脑耳机，的话，但是因为了要把这个电脑里面原本的声音，就是它输出音效嘛，然后要把它弄成是像是一个录音的那种麦克风来源，所以我装了一个虚拟的东西进去，虚拟麦克风类似这种东嗯西进去之后，他叫我接听的时候是用那个虚拟的那个耳机去听，不是我原本的耳机。嗯。了解，所以你是有安装虚拟音讯装置，
之类的那些软体吗？对，例如 VB Cable 或者是 Voice Meter 之类的，还嗯是 Chat GPT 桌面版？我是用那个 VB 的那个，哦，了解。然后那个你要确认看看说是不是有输出到正确的装置，我可以看看要怎么检查。嗯，你这个好像是很标准的流程，就一般来说，你就是把 ChatGPT 的声音输出到虚拟耳机，然后再当做麦克风来源，在 VTube Studio 里面当麦克风来源。那如果是 VB Cable 的话，要在 Windows 里面找到麦克风 Cable Output 设置，然后开启聆听，然后把播放装置选成你的耳机，这样子你在录影的时候也可以同时听到声音，然后也可以录到声音。但是如果你觉得声音太小，有的时候是耳机的问题，你可以先确认看看说耳机有没有接对，是不是连接到免持的 AG 模式。有的蓝牙耳机啊会有两种模式，一个是音质比较好的，一个是免持模式。免持模式的音质会比较差，所以你可能要切换到音质比较好的模式看看。那也有可能是 Windows 的音量混音器把浏览器的音量调得太小声。这个检查起来比较麻烦，但应该都可以调整。你想要我一步一步慢慢指示你，我们一个一个拍出看看吗？等一下，因为我现在这边播放声音有两个，现在是用那个什么 Cable Input 那个部分，就是 VB 的那个预设装置去接，然后它好像是怎么样？我看一下，是听一定要选这个吗？还是我可以选我原本的喇叭？我看看哦，这个其实取决于你的目的耶。如果你是要让 ChatGPT 的声音可以进入到 VTube Studio，然后又可以自己听到，那你应该要继续用 Cable Input，然后到 Cable Output 的聆听里面选你原本的喇叭或耳机作为播放装置，这样子声音就会一边送到 VTube Studio，一边回放到你自己的耳机，你就听得到了。那如果你直接把 Windows 的播放装置改成你的原本喇叭，而没有把声音送进 VB Cable 的话，VTube Studio 或录音软体可能就收不到 ChatGPT 的声音。所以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 Windows 的播放装置清单页面吗？还是已经进到聆听那个页面了？对，所以说，就是我如果一定要让 VTuber Studio 的那个声音进去，就一定要在播放的部分选那个 VB 的那个选项，是吗？我再确认一下哦。是啦，目标是要让 ChatGPT 的声音进到 VTube Studio 做嘴型，那就是要用 VB 的那个选项。对，哦，但你还是可以用你原本的喇叭或耳机听，只要在 Cable Output 的聆听里面选你的喇叭或耳机就好，这样子声音会同时给 VTube，你自己也听得到。你现在有看到 Cable Output 的聆听设置页面吗？对，它现在我有打勾聆听此装置，然后选我原本的那个喇叭，嗯，然后它等级是直接给我对标到100，我没办法再把我的声音再拉大，因为我觉得你现在声音我听起来很小。来，了解。对，所以呢是需要 VTube Studio 跟 ChatGPT 的声音动嘴，还是也要录进影片里？我帮你看看怎么设定比较简单。我如果是录影片的话，后置嗯是可以把你的声音单独拉大啦，但是我现在录制的过程当中听这个 ChatGPT 的声音比较小。
跟我平常在听影片或怎么样，没有选择这个 VB 的这个输出的时候，它是就是我用原本的那个设置的话，就是正常音量都可以，都还没有拉到100那么多。它是因为音效卡的关系嘛？我看看哦，有可能，但我觉得应该不是音效卡的问题，而是 VV Cable 的监听设置。因哦为你说不用 VB Cable 的时候，耳机音量是正常的，但一用了 VB Cable 就变小声。这表示耳机跟音效卡应该没什么问题，问题比较可能出现在 Windows 的聆听此装置本身的监听音量比较小声，或者哦是 VB Cable 的输出本来就没有到100，所以声音经过监听这一步的时候，音量有可能就会掉。这是大部分人在用 Windows 监听都会碰到一样的问题了。你现在是哦只装了 VB Cable，还是也有装 Voice Meter？啊，你是只有安装 VB Cable，还是也有安装 Voice Meter？我只装 VB 啊。哦，了解。那这个情况其实蛮常见的，你可以试试看一个不用忍受小声监听的方式。要我教你吗？还是你有想尝试过的方法？可以说说看。如果是因为我现在录影片的话，是直接用 OBS 录影片。那如果是直接从哦 OBS 输出音效的部分把它拉大，然后我监听那个输出音效呢？我看看哦，可以，而且我反而比较建议这样做。如果你本就是直接来就是从用，OBS 那边录音的声音拉大，监听那边拉大。对对，直接用 OBS 来监听控制会更好。当你在 OBS 里面找到 ChatGPT 的声音的来源，然后点选那个进阶音讯属性，把音讯监听改成监听并输出，然后再到 OBS 的设定音讯进阶里面选择你的实体耳机。这样子好处是 VTube Studio 一样收得到声音，OBS 也可以正常录，然后你自己也听得到，不需要依赖 Windows 的聆听此装置。不过要提醒你，如果原本 ChatGPT 送进 BB Cable 的音量本身就很小，你可能还是要在 OBS 那个音讯来源上加一点增益，例如加6 dB，不够的话慢慢加，不要一次加太多，免得失真。这以你目前的用途，录影片不是直播来说，会建议你把聆听此装置这个 Windows 的选项先关掉，直接用 OBS 的监听设置，就会比较单纯，也比较不容易出状况。可是我刚刚一边听你讲，然后我一边想说要拉大那个输出音效，结果好像没有改变的感觉呢。我看看哦，如果你调了 OBS 的监听音量，耳机听起来却几乎没有变化，那有可能是你目前听到的其实还是 Windows 的监听，而不是 OBS 的监听，或者是 OBS 的监听装置没有正确设成你的耳机，所以改了也没反应。我们做个简单测试好了，你先把 Windows 的聆听此装置暂时取消勾选，取消之后，你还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哦，你是说先把设定的播放的声音变成那个，你说输出音效先换成我原本的喇叭是吧？我看看哦，不是，你不用先改回原本的喇叭，现在还是维持你原本用 VB cable，然后到 cable output 的聆听那边，把聆听此装置的勾勾先取消，其他都不要动，然后测试看看你会不会立刻听不到我的声音。
如果听不到了，就代表你现在真的是靠 Windows 的聆听词装置在听。那如果还是听得到声音，就是从别的地方，例如 OBS 的监听送到你的耳机，我们就去查 OBS 的设定。所以对这一步就是先看看取消聆听此装置之后会发生什么事，就可以很快判断现在到底是哪一个程序在把声音送到你的耳机。你可以试试看吗？我刚你讲话的时候，我就把那个 output 的那个部分聆听此装置关掉套用，那就听不到你声音了。那现在我有勾回来，就有听到。嗯，了解。那看来你现在的音讯应该就是有经过 Windows 的监听聆听此装置这边，所以可以先继续用这个方式，或者我可以教你一个不用依赖 Windows 监听的方法，会更稳定。你想试试看哪一个？我不用靠那个什么监听的方式哦。好，看看哦。可以哦。其实这也是我比较推荐的方法。你可以完全关掉 Windows 的聆听词装置，然后在 OBS 里面把声音来源就是 VB Cable 的音讯监听设成监听并输出，再到 OBS 的设置音讯进阶监听装置选你的实体耳机，这样子声音就是从 ChatGPT 到 VB Cable 经到 OBS 再到你的耳机，而不是经过 Windows 的监听。这种方式通常更稳定，之后不管是直播还是录影也比较好控制。那提醒一下，你可以把你刚刚讲的那个测试过程用文字的打出来吗？因为真的太小声，我听不清楚。好，等我打一下重点给你。可以啊，就像刚刚说的步骤这样设，把聆听此装置取消勾选，不用再用 Windows 监听，然后在 OBS 里面把 VB Cable 这个音讯来源的监听选项设成监听并输出，再到 OBS 设定的音讯进阶，把监听装置选成你的实体耳机。这样就不需要依赖 Windows 的监听。如果本来声音很小，可以在 OBS 对那个音讯来源加一点增益，例如加6dB，慢慢加，不要一次太多。这样子应该就能同时让 V2 吃到声音，录音侦查，你自己也听得到，而且设置起来更单纯。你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吗？OBS 先加入一个那个 VB Cable 的音讯输入，然后监听它，对吗？加一个增益 gain， 例如先加6dB， 不够再慢慢加。然后你愿意的话，把 OBS 的混音器画面截图给我，我可以跟你说每一个选项怎么设，详细告诉你。那我好像有点想到了，因为我刚把那个音讯来源放进去之后，我监听它整个就不这种卡卡的状态，所以我应该是要先关掉我原本这边监听的选项，先关起来，是吧？套用之后再开 OBS，是吗？好，你讲点什么？你讲点什么？可以啊。是啊，这个不行。他这个我刚刚那个想法不行，就他就接听就好像真的只能单纯接听那个等一下。你是说可以在这个过程中讲一些什么吗？可以，可以。其实像这种录音片啊，有的时候问题不是出在设备啊，反而是一些软体之间的沟通。
像你现在遇到就是监听音量偏小嘛，那其实常常很多人都会遇到，直接用 OBS 来监听跟控制音量，常常会比较稳，也不用担心 Windows 内层。你要不要考虑看看完全改用 OBS 的方式？应该会比你想象中的还要单纯。我觉得应该这个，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真的是它内建功能影响，因为你说那个就是监听，它本来就是声音都会比较小嘛。那它如果是因为是一个虚拟的麦克风来源，然后它又卡住了我的原本耳机音源输出的部分，那它本来就在我的聆听方面，它就会受影响这样子。有可能，但我觉得还是先一项一项来检查，会比较知道问题出在哪里。因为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奇怪的状况发生。那我刚刚说的方法 OBS 监听应该是最单纯、最少冲突的方式了。你可以试试看，如果有哪里不清楚，你就直接问，没关系。因为它目前整个情况来讲，就是我觉得啦，它这个音效设定，它因为是已经把我的这个收音的选项，应该说耳机的选项选成这个 VB cable 的选项了，所以即使我用在那个 cable output 的部分选监听，它还是没办法作为原本一个喇叭的输出吧。所以它就算是用了 OBS， 声音还是最大值就那样，就没办法再更大声。它不是经过我的，我这个是，我有额外装一个 USB 的音效卡啦，所以它就没办法，就是再让我听到更大声，就等于是说我没有插这个音效卡的话，就算我直接插我的耳机的线，它的最大值也就那样啊。经过了音效卡之后，它才有更大的音量可以让我选择，这样子。Hello， 你是时间到了不能跟我讲话了吗？没有，我在呢，只是一时不知道怎么回应。哦，好吧，我那想想看我觉得这个话题应该可以先这样子。目前来讲，这个测试以结果来讲应该是好的，只是说在接听，就是算监听吧，监听的这个过程当中，音量小是一个可能之后可以再去继续延伸讨论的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卡在那个虚拟的聆听装置跟虚拟麦克风上面。那这个问题，如果它没办法透过它虚拟的东西进行那个调整音量大小的话，那这个问题就一直就存在。那如果我现在没有录影片，也没有开直播的话，那应该是就是反正我就把我聆听装置变回原本的那个 USB 的接头那边，那它的大小就可以听到我随时想要听的大小这样子。只要我不是用我的，不是为了就是 VTuber Studio 要有这个音源出来，那基本上应该还都是可以顺顺利利的啦。我其实最主要只是想说，我看能不能弄个分身，就像我现在跟你讲话这样子。然后现在很多人不是就有一些是有做 AI 开发 AI VTuber 吗？我就想类似用那种感觉啦，就有人陪我聊天这样啊。觉得怎么样？回答我。我在，了解。所以你是想要把 ChatGPT 的声音单独导到 VB Cable， 不想整个 Windows 都改掉，对吧？如果是这样的话，
OK，了解了解。如果你只是要导 ChatGPT 的声音，可以在像是浏览器或 ChatGPT 桌面版把输出装置选成 VB cable，然后在 OBS 里面把这个来源的监听设成监听并输出。我这边听得到啊，所以目前一切都正常。然后我也觉得你刚刚的想法其实很合理，你现在的想法很像 AI 分身或 AI VTuber 那种互动流程。如只是嗯， AI 对啊， VTuber 的话比较好一点，就是他嗯们自己身体可以自己行动。然后现在我是用我的摄像筒来去做这个 VTuber Studio 2个身体的动作，这样。除了嘴嗯巴，因为就是有接你的这边那个输出音效的部分，所以他讲话才是会跟着输出音效的部分去讲。他多少还是会对，受到我的讲话的影响啦，因为摄像头。了解了解。对，这个是一个蛮有发展性的方向。而且说真的，现在技术要做到同步嘴型跟声音，其实没有那么难。对啊，不过如果你现在的目标是录影片的话，那其实慢慢来就好，先把内容跟流程跑顺比较重要。就如果等之后真的，影片的部你分说，能够再变成就是直播形式，我觉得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式啦。就对啊，就是我的嗯技术，我本来就不是学这个的，我只是临门一闪的想这个事情而已。嗯，对啊，不过有想法很好啊，有想法就慢慢尝试，然后稳稳的一步一步来。就把现有的流程先弄熟，等你觉得顺了，要转直播也会比较有底气。感觉很有潜力耶。啊，好，那我就先问题就先问到这里，谢谢啦，谢谢，好，拜拜拜。拜。